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。耳朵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是非常重要的，就是因为耳朵的存在，我们才能听到声音。而在传统的面相学中，一个人耳朵的长相对运势考究起着重要作用。耳朵长得好，命运才会越来越好。那么女人有福气的耳朵有什么特征？没福气的耳朵有什么特征呢？下面就跟大佬一起来看看吧。一、富贵命女人的耳相。一、耳朵肥厚的女人。耳朵是一个人的采听宫，耳朵肥厚并且有色泽的话，说明这个人的运势是非常好的，做事动力比较强，只要是决定要做一件事情，都能够马上行动起来，而且绝对不会拖泥带水，所以他们财运上能够很顺利，而且不会破财，赚得多花得少，经常是能够攒下很多钱，所以对自己的家庭也能够有一个好的付出，钱财也是过手留下，也不会被人骗，所以能够制定自己的理财计划，每月的钱财都能够很好的节省起来，能够更加努力和勤奋，所以才能过上更好的生活。二、耳垂厚大的女人。耳垂厚的人有福气，可享金钱运，特别是耳垂肥厚只能够放下米粒者，更是显富显贵的人。这种人身硬体朗，心情酣畅，风光霁月，金钱运、朋友运都不错，对人非常宽厚，有一份温馨谅解的心意，所以家庭较幸福，人际关系也相当不错。根本上他们没有欲念，但也不缺什么钱花，还能够自然地增加财富。君不见年画中的罗汉、菩萨像耳垂都是厚重的，从而让人觉得耳垂厚是好的命相。耳垂或垂珠虽小，但有些人却是富有者，他们或属继承财富，或是做投机生意或不测之财者。还有特殊的例外，是垂珠小但恶行端正者，他们能够借此补偿缺失，使自己得心应手。三、耳廓宽大的女人。一般来说，拥有大耳的人比小耳更容易获得福报。所谓耳门宽广，聪明豁达。耳廓大的女人度量也大，做事有耐心、包容心，个性稳重谨慎，求知欲强，有过人的见解，且有领导风范。如果专注于事业，很容易成为一个成功的事业型女强人，一生衣食无忧。四、耳后有痣的女人。耳朵后面有痣的女人一般是富贵相，不是家境富裕，就是能嫁给一个有钱人，一生不为钱财所困。事业运和爱情运也很不错，容易遇到有缘人。耳后有痣也是健康的象征，平时少病少灾，生活平淡且幸福，是受老天爷眷顾的面相。五、耳朵高与眉平齐的女人。在相学当中，耳朵高于眉毛也是非常好的面相。耳朵高于眉毛的女人通常是非常聪明的，思维缜密，考虑事情周到，知道什么事情该做，什么事情不该做。这种类型女人品行端正，为人善良正直，与父母六亲的关系非常好，在打拼的过程中也会得到父母以及贵人的帮助与扶持。而高于眉的女人在婚姻关系方面是非常幸福的，大多数人都能够与心爱的对象组合家庭，婚后的生活幸福圆满，小日子顺风顺水，各方面发展都很理想。另外，而高于眉的女人财运也特别好，在赚钱方面很有自己的方法，并且也很善于理财，在偏财方面的收获是非常好的。六、耳朵轮廓分明的女人。耳朵轮廓分明、硬度适中的人，注定是一生很有福气的人。从小出生在富裕家庭，自然幼年生活不错，同时这一类人也有着一定金钱运，无论是正财运还是偏财运，都是可以得到不错的收获。七、招风耳的女人。招风耳的女人其实是容易一夜暴富的，这样耳相的女人其实很乐意去冒险，也是乐意去尝鲜的，所以在他人都不敢的时候，他们去了；在他人都不愿意的时候，他们愿意，从而也得到了一些更好的机会。
在某种程度上是很可喜可贺的。8. 双耳贴脑的女人。我们经常会说，如果从正面看不到这个人的耳朵，那么这是一种很有福气的耳相。扎有这种耳型的人，一般头脑非常聪明，智商较高，看待问题时眼光比较独到，考虑事情目光也比较长远，事业上常有贵人相助，很少走弯路，事业发展顺利。有俗语称正面不见耳，富贵暗中藏，讲的就是这样的人，具有极好的运势，头脑聪明灵活，家境优越，具有非常高的家庭地位，比别人更容易获得成功，命中显贵。只要肯努力，一定能够富甲一方，光耀门楣，是绝佳的耳相。不管做什么事情都非常顺利，他们也非常有自己的看法，做事情比较坚决，自己看好了就不会犹豫，眼光非常好。9. 大耳朵的女人。在面相中，通常认为耳朵大的人是非常有福气的。耳朵大的女人，耳廓、耳轮、耳孔都比较大，财运较强，具有比较聪明灵活的头脑，做事灵活，脑子懂快，不会拘泥于小节，志向远大，能够长久地坚持下去，完成自己的目标。10. 鹿耳的女人。如果一个女人的耳朵微微向前倾，并且色泽红润，看上去很通透，这种耳相被称为鹿耳。拥有鹿耳的女人，心地善良，真诚友好，重情重义，只要朋友需要帮助，他们都会给予力所能及的支持，所以在生活当中有着很好的人际关系。拥有鹿耳的女人是很有事业心和打拼精神的，不会因为自己的性别而放弃努力，大多数人在事业上都会取得很好的发展。11. 宽耳的女人。如果一个女人的耳朵比较宽的话，也是非常好的耳相。这种耳朵的女人心胸豁达，做事谨慎小心，不论在什么时候都会保持清醒的头脑，也会脚踏实地地做好本职工作。拥有宽耳的女人性情随和，平易近人，在生活当中会有很多朋友，遇到困难的时候也会有很多人给予帮助，所以这种类型的女人在很多方面的发展都很如意，拥有着让人羡慕的人生。2. 没福气女人的耳相。1. 耳朵小且耳返阔露的女人。一个女人要是耳朵小且耳返阔露的，这样的女人一生运势都相当的不好，只能过上平凡的生活，难以让自己很幸福的在平时的生活中，不喜欢发表自己的意见，给人一种沉默寡言的感觉，不善于与他人交朋友，所以人际关系方面特别差，遇到困难的时候难以得到他人的帮助，有种孤立无援的感觉，无法得到身边的人的帮助，而且他们的身体素质也很差，很容易就遭遇各种疾病的侵袭，甚至容易遭遇到意外流血的情况。这样的人财运方面也不是很好，难以让自己赚到钱，也不能让自己守住钱，花钱的时候相当大方，容易出现大手大脚花钱的情况，甚至会出现破财或者是破产的情况。总之就是特别的倒霉，经常都会让自己感到很烦恼。2. 耳朵上端又尖又薄的女人。通过面相分析能知道，耳朵上端又尖又薄的女人难以积聚财富，她们天生就是很倒霉的，花钱的时候大手大脚，而且很容易就会遇到破财的情况。到了中年之后，基本上钱财已经挥霍的差不多了，婚姻中有可能会让自己成功的嫁入豪门，但无法跟对方长期维持下去，这样的婚姻一般都不会幸福的，因为两个人的感情是不合的，经常都会因为一些小事情而争吵，最后会导致分手的。他们到了晚年的时候，只能过上很凄惨的生活，手头是很紧张的，身边没有人照顾自己，子女也不会关心自己。3. 没有耳垂的女人。耳朵分为上中下3轮，耳垂部位位于最下方，代表着一个人的物质欲望、想象力和享受欲。
对一个人的财运有着很大的影响。一般来说，如果一个人的耳垂长得厚大的话，这种人不论男女是很有福气和财气的。如果女人没有耳垂的话，这种女人一般想法非常不切合实际，特别爱幻想，做事喜欢感情用事，缺乏规划，对任何事情总是抱着一种很漠然的态度，赚钱比较困难。面相学看人，以额头、眼睛、颧骨定贵，以鼻子、两腮、下巴定富。额头在面相上有着举足轻重的作用，通过一个人的额头能够看出一生的运势。额头就是相书所说的天庭，相书云：天庭饱满，吃官饭，地阁方圆，掌大权。天庭在面相学当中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。6种额头代表了6种不同的命运，你会是哪一种呢？一起来看看吧。1. 额宽无瑕，功名早成。额头在相学中称为天庭，代表着一个人的少年运、贵人运和事业运。如果一个人的额头长得宽阔方正且光洁无瑕疵的话，这里说的无瑕疵指的是没有恶痣、恶纹和恶疤。这种人就是我们经常说的那种天资较高的人，头脑非常聪明，做事特别的用心，命中多贵人相助，遇事总能逢凶化吉，特别的适合从事仕途官场，在年轻时便能获得不错的成就，可享一辈子的荣华富贵。若是额头尖窄，则运势多有阻碍，事业上难有太大作为。2. 额头高阔饱满，业绩辉煌。如果一个人的额头长得高耸而饱满的话，这种人聪明有智慧，而且志向远大，有着很强的思考力和学习力，为人特别的有才华，交际能力也比较强，有着敏锐的意识和毒辣的眼光，考虑问题非常的独到，善于发挥自己的长处，挖掘自身的潜力，非常适合在商界发展，事业发展顺利。而若是额头凹陷不平或者额纹过于深刻的话，则代表着智慧不足，事业上困阻较多，破损严重。3. 额有伏羲骨，贵不可言。伏羲骨指的是额头上较为突出的一块骨，其形状呈方形、长圆形和椭圆形3种，几乎覆盖着整个额头。方形的伏羲骨在相学中也称为朝天伏羲骨，这种额相在相书中为难得一见的帝王之相，可享帝王之福，可居高位，名利双收，一生大富大贵。而长圆形的伏羲骨在相学中也称为巨鳌伏羲骨，这种面相的人主贵，可文可武。若是伏羲骨呈椭圆形，只覆盖住额头中间的一部分，这种称为武库伏羲骨，这种是不如前2种的，不过也能执掌权柄，富贵可期。4. 额现偃月纹，事业发达。如果一个人的额头上有3条或4条呈大圆弧形的横向皱纹的话，这种纹路在相学中称为偃月纹。额头长有这种纹的人，一般性格方面都比较的温和大方，内心也特别的正直，有着很强的耐心和忍耐力，身体素质也比较好，做事特别的认真负责。无论从事什么行业，只要用心努力的做，慢慢都会变得发达起来。不过这种人大多内心太过的刚正，做事不懂得变通，特别的容易得罪人。5. 女子额圆，旺夫旺财。如果女人的额头圆润饱满，且鼻子长得也比较好，挺直有肉的话，这种女人大多为贵妇之相，性格温柔善良，待人随和大方，旺财又旺夫。但是如果女人的额头生得较方，并且较高的话，这种女人大多个性方面会比较的强势，眼光也非常高，能力也比较强，事业心非常的旺盛，属于典型的女强人面相。
对于另一半的要求也比较高，而且心高气傲，适合找年龄偏大一些的丈夫，而且经济能力和个人能力方面还得都非常不错，不然婚姻是很难获得美满的。6. 额生乱纹，运势不佳。额头生乱纹指的是额头的纹路较为杂乱交错，如果额头生有王字纹的话，我们都知道老虎的头上有个王字形的虎纹，为山中之王。如果人的额头有王字纹的话，多为富贵之象。如果额头上的额纹长得较为杂乱的话，则代表着运势不佳，而且这种人比较爱出风头。若是男人印堂处长有井字纹的话，易做高官，个人能力强，能够独当一面。女人如此，则容易压制丈夫。印堂长有川字纹，主长寿；额头长有大字纹的话，主大凶，容易交友不慎，投资方面容易失利。而印堂长有悬针纹的话，则一生劳心劳力，夫妻关系不佳。有的女性面貌动人，是人见人爱的，可就是红颜薄命；而有的女性长得并不好看，却事事顺风顺水，其实这都跟面相有关。命好女人面相是怎么回事呢？那么命不好的女人面相又是怎么回事呢？不多说了，下面大佬就根据人的面相特征为大家介绍，让我们一探究竟好命女人的面相。1. 命好女人的面相。1. 耳垂大。耳朵代表着一个人的智慧和福气，如果女人耳垂厚大且柔软的话，这种女人大多性格非常温和，待人宽厚，心地非常善良，富有爱心和同情心，而且很有智慧，做事很有分寸，特别懂得关心和体贴他人，能够把家庭打理得井井有条。不仅自身的事业运和朋友缘较好，而且旺夫益子，能够给丈夫的事业带来很大的助力，属于难得的大富大贵之相。2. 鼻相好。鼻子在相学中对女人来说尤为重要，一是美观，可以反映出一个人的气质和气势；二者来说，鼻子在相学中也称夫星，代表着女人的大运。这里说的鼻相好，主要指的是鼻梁挺直饱满，鼻头丰隆开阔，鼻头圆润有肉。这种鼻相的女人一般非常知性，为人很有自信，做事很有主见，个人能力比较强，处事果决，在事业上能够取得不错的成就，对待感情也比较专一和忠诚，还能在事业方面给予丈夫一个人的扶持和帮助，帮夫运极佳，夫妻感情稳定，生活幸福。3. 眉清秀。眉毛代表着一个人的性格脾气、人际关系和感情运势。如果一个女人的眉毛长得清秀柔顺亮泽的话，看上去既不会太粗，也不会太细，给人一种非常舒服的感觉。这种女人大多性格和脾气都非常温婉，待人也非常真诚，所以人际关系非常好，很多人都愿意与她们打交道。事业上常有贵人相助，财运也非常好，挣钱比较轻松，而且身体素质也非常好，身体特别健康，一生少病少灾，长寿而富贵。4. 人中长。人中在相学中代表着一个人的生命力和生育能力。如果一个人的人中部位长得深长而清晰的话，代表着这种女人先天肾气充足，身体素质较好，生育能力也比较强，个人基因非常强大，而且性格温厚，往往能够培育出优秀的子女。一生的子女缘分深厚，子女聪明有福气，特别孝顺，子女往往能够取得较高的成就，而且人中也称寿堂，人中身长的话，也预示着能够长寿，真实的好命女。5. 樱桃口。所谓樱桃口，是指嘴巴长得特别小，但是薄厚均匀，看上去整个人就会特别的性感有气质。这种女人一般长得都比较娇俏可爱，表面看上去整个也显得柔柔弱弱，特别能够激起男性的保护欲望，非常受异性喜欢，而且个性也非常安定，没有太大的野心，非常安于现状，但做事认真，不喜欢挑剔，所以也特别好相处，人缘非常好，旺夫又旺子。6.
下巴圆。相书中有言，风寒重移，旺夫兴家，意思就是说下巴丰满圆润的女人往往能够旺夫兴家。下巴在相学中代表着一个人的责任心和担当，特闷的性格脾气和储蓄能力。如果女人下巴圆润的话，这种女人大多性格非常温和，待人处事方面非常热情，也特别善解人意，懂得为他人着想，可以让丈夫毫无后顾之忧地在外面打拼，事业发展顺利，晚年特别有福气。2. 命不好女人的面相。1. 声音粗大有男性化声音的女孩。这类女孩脾气暴躁，性格反复无常，喜欢欺负自己的丈夫。这类女人精力旺盛，但过分心直口快，常常将家庭闹得乌烟瘴气。而且这类女人眼相凶恶，有天生克夫相。如果有了孩子后离婚，与孩子一起生活，则自己生活艰难，但最终孩子将成为人才，晚年可靠孩子享福。如果不离婚，将有更多的灾难，一生难得过几天安稳的日子。2. 眼头眼尾有痣的女孩。这类女孩出生到3、4岁就有此痣，此痣代表有婚外恋，哪怕她就是丑八怪，也绝对会有自己的情人。这可能是命中注定所致，因为在特定的环境、工作和人缘中，这类女孩无法逃脱有外遇的机会，而且也是她心甘情愿的。虽然婚后能保持一段时间的秘密，但是时间久了必然被丈夫所发现，最终闹离婚或天天大闹天宫的家庭生活。3. 两腮无肉。倒三角脸型严重的，两腮尖削无肉，下巴尖细如锥子般的，这样的面相，女人一般会婚姻不好，或者晚年孤独，性格偏于自私自利，眼里没有别人，慢慢就剩下自己了，百夫克夫难免。4. 鼻子尖细与凸起。鼻子尖细的人会心有城府，方法手段也很多，这样的人可以观察出别人心里的心事，早成熟，自尊心强，很难控制，也很少听取别人意见。不好相处。鼻子中间很明显凸起的人个性非常怪异，很难缠，而且固执，恩怨不分，软硬不吃，所以夫妻相处困难，婚姻难圆满。5. 眼尾上翘。眼尾向上翘起的眼相称为虎眼，生着这样的眼睛特别会产生一股媚劲，吸引某些类型男人的喜爱，但因为对自己男人会盯得很牢，显得过分善妒多疑。现代的男人很难能接受整天缠着他的女人，这样的感情关系会带给彼此很大的精神压力，婚姻情感无法维持长久。6. 耳朵轮廓看女子命运。耳朵的轮廓突出的人，从个性看比较叛逆，因此婚姻很难顺利。耳后见腮，从正面看腮骨向两边翻起，或从侧面看腮骨过于方，好有尖角般的向耳后突出。这种人生性外向，善于交际，一定会做出背叛的事情，情感也很难顺利。7. 唇不匀称。从正面来看，左右唇不平均，比如左半边比右半边薄，或视觉上感觉此人的嘴斜向脸颊的一边。生有这种嘴的人，婚姻容易出问题，因为这种嘴相容易在相处过程中过度的失言，夫妻之间争吵不断，这种面相婚姻也不容易幸福，不用心经营可能就会导致离婚。8. 眉毛看女子命运。眉毛可以看出一个人的脾气个性，眉毛长得很不均匀，断断续续，这种女人有很强的个性，善于看透对方心理，个性怪异，因为婚姻圆满，个性方面会占很大的比例，因此这种面相的人婚姻不容易幸福。双眉分开代表一个人的度量是否宽广，但是宽过两指就会在生活上很随便。眉尾还向下垂，缺乏自我主张，很容易受金钱物质的诱惑，也很容易受周围朋友的影响，导致婚姻的紧张。9. 身材又细又高而又体质差的女孩。这类女人先天精气不足，做事容易感到疲劳，体弱多病。她们虽然穿什么样的衣服都很得体适中，显得很漂亮，追求的男人也很多，
但这种女人最终与结婚的那个男人肯定没有什么发展，而且结婚后男人的事业更是一塌糊涂，不得不过着穷困潦倒的生活，时常为生活而四处奔波，非常劳累。而且这类女孩出生的孩子也大多体弱多病，生的孩子大多是女孩。10. 鼻梁如刀锋尖削，肉少。这类人多对人对事比较苛刻，缺乏温情，导致在婚姻上不容易顺利，情路大多比较坎坷。如果鼻子过挺，鼻梁有结的女性，这类女性比较自负，意志力强，一般人看不上，即使有了也是爱有脾气，容易反复无常，导致情路不顺，婚姻生活中多波折，稍加不注意，离婚的概率比较高。如果鼻子与面部的比例太小，面大鼻子小，这种人多属能人。这类女性一晚婚，为家庭所累，婚姻中难找到有能力的伴侣。穷富看起来只是2个字的区别，可实际上却是相差甚远的2种人生。穷人一辈子粗茶淡饭，整日里还要为了生活而劳碌奔波，而富贵的人生活却能悠闲自在，不用太过辛苦，就能够财富不缺，衣食无忧。那么从体相的角度来看，有哪些特征的女人天生就是富人命呢？大佬接下来给大家介绍女人10种富贵命的体型特征，快看看你有没有中。1. 脖子偏长。在相学当中，脖子代表一个人的支配欲、进取心、权力欲望以及个人能力等。脖子偏长的女人格局较大，识大体，气质佳，性格可能有些强势霸道，但是有能力，头脑灵活。她们擅长社交，眼光独到，对于经商颇有天赋。一般只要是她们看中的项目，10有8九都有较好收益。很多富家女或者贵妇脖子都生得比较长，这种女人天生就具有很强的指挥能力，能够把身边的人聚在一起，共同创造财富。而且大家也都特别相信她们，因为跟她们在一起做生意不会出现亏本，自然能够赢得对方的信任。2. 印堂干净平滑。印堂又叫做命宫，代表一个人的精神、愿望、性情及寿命等。通常比较标准的印堂是女人要1指半宽，男人则是2指宽为好。如果印堂位置平滑干净，没有任何纹路出现，那就说明此人一生运势和运气都不错，事业顺遂，家庭和美，福气深厚。印堂位置不塌陷，没有乱纹恶痣，宽度适度的女人大多身体健康，运势极好，事业经营得有模有样，而且跟合作伙伴或者上下级关系融洽。这种特征的女人天生就是富人命，不仅出身好，而且个人能力也很强，一生都不会因为钱财而发愁，日子更是过得逍遥快活。3. 后背厚实圆润。我们这里说的女人后背厚实有肉且圆润，并不是因为肥胖而厚实。如果女人的背部干瘪无肉，运势较差，一生辛苦劳累，容易为了生计而发愁。相反，如果后背生得厚实有肉且比较圆润的女人，不仅运势好，而且还有过硬的靠山，在自己有需要的时候能给予支持和帮助。这类女人天生就是富人命，无论是个人能力还是家庭状况，都比别人要好很多。她们勤奋努力，积极向上，即便是生活条件已经很好了，也从不懈怠。而且她们感情道路顺遂，婚姻生活幸福美满，有幸嫁给一个有责任心且对自己好的男人，旺夫又旺家，日子越过越好。4. 肘部有坑。肘部在相学中是代表一个人的行动力和支配力。如果将手臂自然伸直，在肘部后方有明显的凹陷，看上去好像一个小小的坑，这种女人是典型的行动派，做事效率很高，风风火火，雷厉风行。只要是自己想要去做的事情，
会马上付诸于行动，而不只是口上说说。这种特征的女人大多也都是富贵命，从来都不会因为钱财而烦恼，本来自己就聪慧能干，运势也都不错，能够通过自己的努力去获得更多的财富。他们在职场或者是商场也是懂得审时度势，把握时机之人。一旦有了目标和机会，就会卯足劲地往前冲，最终结果圆满。5. 臀部丰满。臀部丰满的女人不仅具有吸引异性的魅力，而且做事稳重踏实，不浮夸。一般经济条件都比较好，把钱财看得很紧，从不乱花一分钱。她们一生财运很好，无论自己从事什么职业，做什么领域，都可以通过自己努力而获得丰厚的财富，钱财不愁，日子过得富裕。古人形容有钱人，就是说他腰缠万贯。无论是现实生活中还是平常电视剧中，形容有钱人、富婆都是丰满而胖乎乎的。臀部丰满的女人天生就是富人命，命好运更好，祖上的福音助力相当不错，福禄双全，家财万贯，尤其是晚年坐享清福，富贵有余。6. 身材圆润。身材苗条可以修饰身体的比例，但这并不意味着只有身材苗条的人才好看。其实只要身材匀称，即使是有些圆润，也是非常可爱的。而且女人身材圆润是一种福相，一般有这种体相的人都非常聪明能干，脑子活络，很会赚钱。他们赚钱大多都是靠脑子，而并非是体力劳动。身材圆润的女人注重生活质量，平常生活中不喜欢将就，凡事都要做到完美，包括自己的日子也要过得精致才行。她们的性格温和，待人和气大度，人际关系很好，贵人运很旺，在事业上容易得到贵人的帮助，收获丰厚的财富，生活比较富裕。7. 肚脐眼深宽。肚脐眼为人体中心部位，与经脉六腑息息相通，也是人体精血与气机的储藏地。在相学中，对于肚脐眼的断语是宜深而阔，忌浅而窄。肚脐眼大多数都是以深宽为好，视为难得的吉象。有这种体相特征的女人身体很好，精力旺盛，在职场中具有强有力的竞争力和实力，无论从事什么职业，都能凭自己的实力获得成功。这种体相特征的女人通常都比较勤快，做事积极而又认真，再加上自己也是能力强劲，财运又好，所以大多数都不缺钱花，收入可观。8. 脚趾头饱满圆润。不要小看一个人的脚，脚也能反映出自身的事业、感情、财运、健康等等。我们可以通过脚趾头来判断一个人的财运。如果脚趾头长得饱满并且圆润的话，那就预示此人命运较好，财运都不错，也很会把握机会。只要有了好的机遇到来，他们总能在第一时间把握好，并且赢得先机，取得傲人的成绩，收获颇丰。有这种体相特征的女人更是拥有少奶奶的命，很多事情都不用自己亲自去做，就有人为其准备好一切。9. 食指粗短，指甲光滑。10个手指头粗且较短，象征着生命力顽强，不仅能长寿，更厚积福源，是逢凶化吉之象。如果女人的手指显得粗短，不仅性格踏实，能稳步聚财，更能拥有稳定的婚姻和家庭运势。指甲如果显得很光亮光滑，没有太多细纹，则是身体健康的象征，一辈子儿女双全，荣华富贵享不完。10. 田宅宫饱满干净。田宅宫代表人的钱财、动产和不动产。田宅宫生得饱满干净，没有任何疤痕和恶痣的女人，温和善良，仁慈有爱，
对人宽厚大度，不爱斤斤计较。不仅自身运气好，财运好，还能嫁给一个财力雄厚的丈夫。这种面相的女人本就具有很强的吸金能力，聪慧过人，能力强劲，擅长社交，贵人也多，往往还能如愿遇到一个名副其实的好男人，有能力有实力，钱财不缺，婚后生活特别幸福，是属于好命女人。大佬最后提醒大家，每个人的命理是一个复杂的综合体，想要完全了解，需要根据其各方面信息综合分析。以上分析只代表个人观点，给大家提供一个参考，切莫为此为大，希望大家正确看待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愿您时时心清静，日日是吉祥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